消化吸收好，幼鸟才会长得好。为什么鸟妈妈带大的鸟会比我们人工带大的鸟毛长得更好，长得更快呢？原因就差在蛋白，因为鸟妈妈每天喂的都是新鲜的蛋白，它每天吃的是虫，它长出来的毛是不一样。17、8天的时候，毛就长得特别好，特别亮，特别黑。如果是养殖场人工喂大，都吃小鸡饲料，毛长得不好，而且又短，基本上20天才起毛。原因就在于有没有好好喂。大嘴在这里教你们一个喂雏鸟的小妙招：雏鸟粮再加新鲜优质蛋白。你根据我这个配方去喂出来的鸟，个个长得非常的好。雏鸟粮搞1勺。猪肉、牛肉、鱼虾，新鲜的优质蛋白搞里头，再加点西红柿、苹果啊，什么都可以和在里面，然后喂给小八哥吃。你们看一下，我的八哥就是这样喂的，长出来呢是1天1个样，长毛特别快，所以要选对鸟粮。这个是开源家的八哥雏鸟粮，里面是粉末状的，粉末状的熟化了，消化吸收就好。因为八哥消化吸收不好，熟化过的。来，这款雏鸟粮在左下角小黄车去拍，只要是八哥类的、雏鸟类的都可以用，价格也不贵。这1桶的话是1斤装，现在价格才20来块钱，去拍1桶吧。